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天王周杰伦与昆凌婚后育有女儿小周周和儿子 Romeo， 夫妻俩常在 IG 隔空喊话，幼稚又甜蜜的互动让粉丝哭笑不得。近日两人在孩子穿搭方面似乎意见分歧，昆凌昨22在 IG 晒出二套不同风格的穿搭照，一套率性简约，一套甜美可爱，他表示那个好看，一套爸爸搭的，一套妈妈配的，这是个比赛。周杰伦也留言回应爱妻，我赢了，谢谢。两人幼稚的小争执笑翻网友，纷纷留言大哥让让老婆好吗，裙子一定是杰伦小公主搭的，你们太可爱，今天穿左边明天穿右边。周杰伦左与昆凌右甜蜜的小争执常引网友热议，翻设自 IG 周杰伦和昆凌细心替女儿搭配衣服，翻设自 IG